因为我们家有1个儿子，4个女儿，我是老3，你们可以猜下，儿子是老几？儿子在榜2。我有2个姐姐，1个妹妹，1个弟弟，所以我们家就是农村的嘛，得靠自己。父母的话把我们养大就不容易了，所以房子车子得靠自己啊。然后我现在还有63个大菠萝还没还清，我想在5年内还清，3年吧。这条鱼要我几口吃完，公主们，直播间1万人了，马上，小哥姐，直播间马上1万人了，给大家打个招呼啊！小分享袋，但是我这个小分享袋给抵出去了，因为做生意被抵出去了，我想把它还清，就不需要那么多的利什么什么息啊。这条鱼要我几口吃完？3口打3口，2口打2口，1口打1口。欢迎大家点点关注啊，就4个人关注我们。辛苦了，还好，我比较满足了。虽然直播播8、9个小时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卖鱼累。我卖鱼每天就卖5、6个小时，4、5个小时，5个小时吧。但是我觉得比直播更累。1口是不是？外面公主快进来，直播间马上10个人了。我1口吃完，大家点个关注哈，每天都直播。你们不要这样吃哈，因为我比较专业，我卖鱼卖了12年，我现在闭着眼睛吃我都卡不到。公主们点点关注，点点赞的好不好？我们1人戳10下，1人戳10下，谢谢你们，感谢大家。再给你们发一个，喝的什么？喝的4号链接，喝的双柚。旁边是我们市场上卖鱼的，公主们，我们再来一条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戳赞，戳到10万就不戳了，好不好？直播间8000多个人，1人戳10下，也有8万下了，好不好？我数3个数一起戳。这条鱼吃完之前能不能让它变成黄色？能不能让我见证一下光的颜色？3、2、1，卖鱼卖了18年也不敢这么吃，不要学我。可以吃鱼尾巴吗？可以，先吃鱼尾吗？可以。不讨厌点点关注，我是90后的，你们00后扣1，90后扣2，好不好？